就在葛伟如的新感情前途未卜的时候，5月1日台湾地区女星关颖幸福下嫁金融才俊朱志威，在亲友见证下完成结婚登记。晋升朱太太的关颖当天披着新娘头纱，却没有穿上白色的礼服，而是以白衣热裤取代，个性十足。而这位个性女星在婚前也是感情经历多多，其中传得最沸沸扬扬的就是和名模黄志伟的那一段分分合合的恋情了。黄志伟和关颖的恋情始于2004年，两人因拍摄罗志祥的 MV 音乐爱情故事相识相恋。然而这对富家女和平民男的恋情并不被外界看好，两人相恋4年最终情难结果。那时候是你要分手还是他？也不是说谁要分啦，就可能遇到一些状况吗？与黄志伟分手后，关颖并不孤单，身边更不乏一些追求者，男星陈楚河以及台湾富少林之佑均被媒体拍到与其一起吃过饭。2008年底，因为一部《星星的泪光》，关颖和言承旭相识，而据台湾地区媒体报道，合作完这部戏后，两人迅速坠入爱河，还相约一起同游泰国一星期。那我每一年都会去，这已经是我第6年去了。然而这段感情却一直没有下文，直到2009年，他再度与台湾地区名门之后蒋友柏再传恋情。不过如今关颖已经嫁作人妇，也希望他今后的婚姻生活能够幸福甜蜜。新闻在线综合报道。